村男王某养猫6、7只，在某平台开直播卖猫粮，但又经常嫌弃猫咪吃得多，所以在开直播前总是先把猫咪饿上大半天，开直播后再倒出少许的猫粮，让猫咪们去抢，以制造出猫粮好吃的效果。有时为了扩大效果，还会抓上一大把，放在自己嘴里咔吧咔吧嚼着吃，以制造出自己的猫粮好吃到人都想吃的效果。而这也导致了总有1、2只比较弱的猫咪抢不到吃的或吃不饱的结果。有一天，他开直播后又要如法炮制时，一只猫咪却站在镜头外不上前，而是在旁边瞪着眼怒视着他，说了人话。猫咪说：“你这人面兽心的家伙，我每天卖力表演给你赚钱，你却从来不让我吃饱，就算是成本2元1斤的猫粮，你还要跟我们抢着吃。如果你再这样，我就当着镜头把你进价2元1斤，却卖9.91斤的事全部直播出去。”猫咪说完，当场把王某吓愣了。1个晚上后，他想到了新的点子，给猫咪吃了他卖的最贵的猫罐，盘算着哄猫咪亲自直播说人话，为他卖货。但那猫咪却再也没有说过人话。